我们现在在淡水的渔人码头，准备看日落。转圈，转圈，给我看一下，转圈，转圈。转圈看没？太阳现在这儿。但今天，在今天云太大了，不是云太大，云太云太,云太厚了。我觉得我们看不了日落。现在在这儿，来戳它一下，戳它一下。 这边，这边。然后下面，现下面有人在唱歌，我们准备下去看一下，美、哎、好的拍照。呀，好多人。对，这<对>今天应该还好，今天今天坐实了。不让，不让。哎、啊，谁要看后面的人多啊？哦 <laughs> <laughs> 倒掉了 <laughs>，我的假发 <laughs>。太阳一直不下山、啊。用没有，他没有说打开灯。杨业明，<羊名> <laughs> 发现杨业明，啊、两只 <laughs>，两只杨<羊>业明 <laughs>，两只杨<羊>业明, <laughs> <羊>月明 <laughs>、哎。那什么往那边走？才往那边走。 这这这个可以看那个东西、啊，这有个望远镜，可以看那个，但但你看他们又看不见了，所以所以需要。今天的云太大了，看不清。想看要投钱才能看。<laughs> 我们往前面走吧，前面有人在表演。 不是，快乱跑！看看是鸽子在做什么？什么东西？鸽子！刚刚我看鸽子在这边。更参与鸽子。鸽子。啊！刚、欸、刚表演是是在在哪在前面、啊。哦，我以为在上面。

你以为是那种、啊？啊大广场那种，唰，全。有。这边怎么能坐呢？这来自。我说这个底下。要吃东西吗？等会晚一点吃吧。 我跟你们说，今天下午我去看了宫崎骏的展览，然后我把杨彦明强逼去看，他本来很不屑的，然后结果去了那儿就他一个人狂拍照，你有什么感想？嗯？嗯？装傻？嗯？给我翻什么？什么都没有。 轻易的笑容，或许我的心你不懂，我会努力让你感动。在你眼中有多么笨拙的我，绝不放弃追逐你的执着。只要你能再多些回应我一个笑或点头，全接受。 尽灌醉，只有自己的事。